哎，小 P 你好哦，你的那个音效的装置我已经帮你做好了。那我把所有的电路通通装在这个盒子里面，然后喇叭就是接你的，你给我的喇叭哈。啊，这个喇叭的线我就留超过1公尺啊，就是啊，你如果要再加长，你再自己去接。然后另外我就是把那个我自己找的音效跟你提供的音效那个气阀的声音、泄气阀的声音，我通通加进去，然后再加一个加压婆的那个音效，总共4个。4个就是会有4个按键，因为我用这种按键，你可能比较好。你如果要贴在车上，用这个就会平的比较好贴啦。这个按键的线长也是超过1公尺。这个电源现在就是就是我会拉2条线让你接电源，一条线接正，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红正黑负。我现在是直接用我的变压器12伏产生12伏，就是跟你汽车的电瓶的电压是一样的，12伏接上去。那现在这个电已经插好了，就按键。那个泄气阀的声音你这个喇叭播出来的效果不是很好可是反正就是你自己听看看，因为喇叭就现成的，喇叭对音响的影响很大。你可以自己去改那种类似这个30瓦都推得动，所以说你去挑30瓦、20瓦的应该都推得动。好，现在按第一个。因为小叮当那个太长了而且很大声，我现在这样讲话，那个比我讲话，我自己用我的手机的 APP 去量分贝。大概有120以上，很大声，很吵。这是泄气阀的，就是你最后记得新的那个泄气阀的声音。再来第3个。你说要用那个类似那个加压婆那个声音要咔咔咔咔咔咔，就是你一直按就可以了。大概就这样子我今天会帮你寄出去你收到之后再转账给我就可以了